好，那我们再来就是讨论下一个事情，就是我直接拿一件事情来举例好了，也就是我自己最喜欢，也不是最喜欢啦，以前最常打的东西，也就是我会在4连音的轻重音里面的轻音加双击。OK 吼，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，假设我原本是1、2、3、4，对不对？1、2、3、4。那我会想要让声音的密集度听起来比较高，也就是说，我想要让前面音符比较密集，所以我会把前面两个把前面两个音符变成双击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那在这样做的过程中哦，其实第一件需求就是你的双击要打到很自然，相当于就是它变成了一个动作。这也就是我说的所谓的我们要化繁为简，你不用去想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对不对？你只要想1、2、3、4，在这里的双击对我来讲就已经是一个动作了。好，所以那我在打快以后，我在想的事情就是什么？4个点，也就是说双击对我来讲已经是一个点了。1、2、3、4。好，那当然这样子打以外啊。这样子打以外，你可能感受不到它的速度或者是它的威力。那再来比较重要的事情就是，我必须也要把1、2、3、4这四个点把它串成一大组，也就是说就是你只要一拍你就打这个东西，而且是练到毫不经思考，你就可以直接传出去。这就是我说的，我开始要把它变成一组了。但是这个一组的定义比刚才又更广哦。我们刚才说的一组的定义可能就是1，对不对？2、3、4。但我们现在不是哦，我们现在一组就是这么大，1、2、3、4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在打的时候我就听正拍就好了嘛，因为我的一组的长度就是正拍啦，所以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这样就好。所以我可以就 1、2、3、1， 打太复杂，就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1 and 2 and 3 and 4。所以这件事对我来讲是不用思考的，因为我已经就是把它练成了一组，所以我一次搬出来用。那当然，这样子的讲法并不是说我今天一定要练一个大绝招哦，刚好有一拍空拍我就塞进来。我觉得不用想那么多，你只要多练习，多练新的东西，多去习惯不同的打点的话，这些东西会内化在你心里。也就是说，那你既然都练1、2点双击了，那你要不要练？你要不要练2、3点？如果是我的话，要啊，当然要啊，为什么不要？对不对？好，也就是说，对我来讲，我又多一个表情了嘛。对我来讲一样，一拍就是一组就是这样 ，1、2、3、4。所以对我来讲，听正拍就好了。对我来讲就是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1 2 3 4。对我来讲就这样就好了，因为我知道我的一组就是这样。1, 2, and 3, and 4, and 1, and 2, and 3, and 4, and 1, and 2, and 3, and 4, 1, and 2, and 3, and 4, and 1。那这样打习惯以后，你的句子越来越多，你当然可以做一些各式各样有的没的嘛，就像是原本这个嘛，你也可以变这样，对不对？再一次。就这样，随便你。所以，当你能够掌握我们把它一组的那个块越来越大的话，
你会发现你在思考这些节奏或乐句的时候，你的那个范围越广，然后你一次就这样想，然后一次就把它打完，你就不用去想说，这一小节缠了16根音符，我要去记16次吗？不用啊，你就记一次就好了，一小节。那你如果想说我记不了一小节，那你记4拍就好啦，对不对？你记4拍就对就结束了，对吧？好 ，OK， 那同样的这样子的例子，我们也可以拿到别的地方的应用，像是我举个例子好了，我们现在做一个大组包小组，也就是说我们现在有一些小组，3、3、2。我里面有2组3，一组，好，这组是第3组，它是2，3、3、2，我里面有3个小组，那我要用一个大组去包起来，也就是我这组就叫做3、3、2。也就是说我每次只要有觉得这个时间点对了，应该要有这个东西才对，你就一组下去了。对不对？这样的话就简单了。所以也就是说，像这种打点的话，你词汇越多的话，你的发挥空间越大。那你的词汇多，然后你可以很自然用出来以后，那再经过你自己很随意、很即兴的方式，你就会慢慢的那个组会越来越大，而且你可以打上一个大组的时候，你就想到下一个大组要怎么打，你一想到就做出来了。你只要练到这样子，那这个东西就简单了。好，这就是我们这个部分要讲的事情。那当然还有很多很多例子都可以让你们自己回去找，或者是自己尝试。你不要说3，你今天如果要5的话，可以吗？可以啊。会不会数学？应该都会齁。5的话，2加3嘛，对不对？5嘛。当然我跟你们讲这个小组可以前后互换，也就是说你也可以3加2，对不对？我比较喜欢这个啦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它2个重音前面是比较宽的，后面是比较窄的，我觉得听起来比较有弹性一点。不过这个都是个人喜好，你们看自己的风格去做发挥。你要7可不可以？7也可以啊，你可以3加4嘛，你也可以4加3，你也可以5加2，你也可以2加2加3，你也可以2加3加2。好，讲到一个很奇怪，2加3加2，试试看。当然试的时候慢一点，因为这个我也很少试过，打一次给你看。怕打错的话，每一点都数出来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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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就搞定了。好，这就是一个很简单的应用。那当然不要忘记了我们刚才是说大组包小组嘛，但是小组里面的琴是不是还可以双击？所以随便你啊，对不对？你开心就好。你也可以只有一个东西加双击。举例了，我只有左手琴加双击就变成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就是讲到这里。那我们再来下面就讲一个比较有难度的东西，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学 paradiddle？ 那 paradiddle 这个东西其实大家都讲到烂。好，我们下个单元听听看，或许有一些你觉得你没有听过的见解。谢谢。